这名男子指着这一片房顶说，里面经常发出奇怪的声音。于是他搬着梯子准备上去一探究竟。确定好位置之后，他先用手敲了敲天花板，结果外面的摄像机显示，一只浣熊从房顶缝隙里面钻了出来。紧接着，男子就拿出了切割设备。很快，天花板被切出来一个洞口，男子将上面的保暖填充物取出，从摄像机里惊人的发现了几只小浣熊，从毛发猜测它们应该刚出生不久。男子拿着镜子确定一下它们的位置，先用手拿出来了一只，紧接着又把剩下的2只取出。男子担心有遗漏，于是拿着探照灯和镜子再次检查，结果又发现了一只，原来不是3只，而是4只浣熊幼崽。在确定没有其他幼崽的情况下，将最后一只拿了出来，看着它们闭着眼睛可爱的样子，很想把它们当宠物收养。但是男子并没有打算将它带走，而是要想办法还给浣熊妈妈。毕竟一下失去4个孩子的话，一定会特别的难受。男子小心翼翼地将它们装进袋子里，走到了院子里面，发现浣熊妈妈还在房顶等待。因为要上去把洞口补住的原因，需要暂时先让它远离这个位置。可浣熊妈妈好像并不怕人的样子。男子把梯子架好，拿着铁丝网上去修补洞口。此时的浣熊妈妈跑到了一边，并不知道她的孩子已经被转移。当女子从袋子里拿出来她的孩子，并展示在她眼前的时候，浣熊妈妈一下紧张了起来。女子将幼崽放到了地上，并向后撤离。浣熊妈妈看到之后，赶紧顺着梯子爬了下来，用嘴巴咬住了她的孩子，放到了手机上，生怕咬疼，还专门调整了一下位置，然后转身离开了。中途好像又想起了其他的幼崽，还回头探望了一下，结果并没有发现其他孩子，转身走掉了。就这样，第2只幼崽也放到了地上。浣熊妈妈顺利的将第2只幼崽带走。女子很好奇浣熊妈妈会去什么地方，于是跟着她走了过去。最后发现浣熊妈妈带着孩子翻越了围墙。女子看她这么辛苦，为了缩短她的路程，于是把最后1只幼崽放到了她回来的必经之路上。几分钟后，浣熊妈妈回来带她其他的幼崽，好奇的跑到女子手机那里打探了一番，后来听到了孩子的叫声，跑了过去。就这样，最后1只幼崽也被她安全的带走。其实女子也很不忍心，不过在天花板上确实影响到了人们的生活，真心的希望她可以找到一个更安全的地方养育这4只可爱的小浣熊。